利企鹅要准备狩猎了，它们可以进行潜水。为了找到食物，妈妈们得去更远的地方打猎。随着时间一天天的过去，夏季来了，南极洲陆地上几乎没有捕食者，海里就不一样了。海里的海豹正对着企鹅虎视眈眈，企鹅们下饺子一样扑通扑通跳下去。一旁的海豹早已饥渴难耐，冲去上去就是一顿友好的招呼。伯特利海豹成功地捕食了企鹅。受气候影响，企鹅、林下、海豹的数量都在减少。经过无数危险捕食成功的企鹅们带着满满一肚子林下回到了家里，这应该能撑几天了。